啦啦队女孩热舞带动气氛，这不是直棒开打，而是为了一年后登场的世界客家博览会暖身。全世界唯一推动客语的复兴、客家文化传承的是台湾，所以讲。台湾是全球客家的中心。由客委会主委杨长正和桃园市长郑文灿担任开球嘉宾，象征桃园接下的世界客家博览会即将起跑，而桃园也是全台湾最多客家人口的城市，让大家看见台湾与世界的客家多元丰富的这个文化特色。我们在台湾累积了最好的客家文化，那我们也跟其他国家其他城市来连结。选在球场开球向大家预告，这也是博览会企业合作的首发活动。世界客家博览会将在明年8月11日到10月15日举办，一年后再回到主场，让世界看见台湾的客家文化。记者刘志展桃园报道。